当时我们谁也没有没说，但是彼此心照不宣。我不想读了，读的我可能会掉泪啊。因为这个孩子哈是特别的，就是比较儒雅，不愿意说话的，有什么事儿都自己扛的啊。照片呢会勾起我们往事，但是呢人要学会放下过去，对吧？说呢，我知道实际我们才见过4次，可有时候人和人之间的那种亲切，那种契合，当时我们谁也没有没说，但是彼此心照不宣。我们都意识到我们已经开始恋爱了。我不想读了，读的我可能会掉泪啊，因为这个孩子哈是特别的，就是比较儒雅，不愿意说话的，有什么事儿都自己扛的啊。照片呢会勾起我们往事，但是呢人要学会放下过去，对吧？他违背了保密法，是不是属于除婚罪？大体现生日，请尽全部资产买了个大钻戒。汪小菲是中国公民，对啊。第二呢，他们结婚呢是在北京的民政局啊，现在还没有去民政局去取消这个婚。再次结婚呢是属于应该是除婚，在我们中国法律下是不是属于除婚罪，这个呢由专家来定。感情上汪小菲付出的最多，10月16号大体现生日，买了一个巨大的，倾尽全部资产买了个大钻戒。11月份签的这个协议，这个首先他披露出来他违背了保密法，第二他说首付是他付的，他的钱汇到他的账户里，叫永丰银行。我呢也请求律师去打这些账单。咱们呢法律上见。一定要打赢打漂亮这仗啊。这是什么梗？房子梗啊，你都不知道啊。换完了戒指换房子了，现在已经啊，换完戒指已经换房子了啊，戒指都不带钻的啊，生日的时候直接给个戒指啊，直接的啊。现在呢这不是啊，争点那脸，想自己争点脸啊。我昨天一看谁的房子，人家10年前小汪同学买的第一套啊，给他丈母娘了 第二套就现在老巨蛋啊，这个小秃头住的第二套啊。对，这个呢这大曲线呢啊，这个恬不知耻的啊，在这儿说跟这儿说啊，这个这儿说啊，报道对跟这儿啊，我们去看房子了，结果好，咱们这边全接上了，人家去看房子了，人家就要买房了，他拿什么买呀？两个底儿那么潮，还欠着账账呢，对吧？还在那拿什么买？店都付不起，对吧？心术都不正，在家里头他这个小个儿的啊，大个儿的，还有一个中不溜的，这4个人把这个电表都接到这一个房子里了，知道吗？为什么说用电那么多呀？电表都接进来了，你想想他们还能买房子？那就过去就是什么坐台的是吧，坐台也没错是吧，生活所迫啊。但是呢别怕人家扒，对吧？别怕扒，所以呢别了啊，说汪小菲来了不许进家啊，你看他狂的，不许，现在已经申请了，不允许我进去看孙子了啊。所以呢太狂了，太猖狂了，把我真的惹怒了。跟他的汪小菲的事儿是他的事儿，但是他不允许我去看孙子了，知道吗？那个呢还啪啪啪啪啪啪啪，没戴帽子，因为没毛啊。你要戴哟，俺裤呀，把裤兜都用不起吗？难道你们
个刮胡刀吗？一个刮胡刀在哪里？来，难道这么多的电费我们还买一个电刮胡刀吗？2850万点赞。